Hi, Mass Game 朋友们，大家好啊！今天又来跟大家聊一下这个摄影器材的这个部分哦。上次我们曾经更新过两集关于这个摄影器材的，那今天我要跟大家聊一下这个麦克风的部分哦。各位可以看到，平常时像我们在拍摄的时候，麦克风收音其实非常重要。我跟大家分享一件事情，一个好的影片啊，有三个很重要的元素，第一个是画面。第二个是声音，第三个是什么？第三个是故事，也就是影片的内容。那缺二不可啊，不到缺一不可。我举例给大家，如果说今天这个影片呢，里面出现一个非常漂亮的女生，身材非常好，这代表什么？她有画面，对不对？她是有画面的，是可以被欣赏的。但是呢，如果这影片里面没有故事，就是一个女生在那边讲话，然后身材很好，还可能露了个乳沟给你看，你觉得好像还可以忍受，因为毕竟我只是看你的身材嘛，或者是看你的美貌在欣赏嘛。但是如果收音又不好呢，它在很空旷的地方，然后都是回音，或者是外面很吵杂，有摩托车嘣，这时候你会发现你开始已经快受不了，你想要快转，或者是转到别台。哦，各位有没有这样经验？那其实这影片哦，就很奇怪啊，我大概观察一下啊，这三个要素里面啊，只要有两个啊，你就可以忍耐其中一个缺点来继续把影片看完。我继续讲，刚刚不是讲那个美貌的女孩子吗？那如果在影片里面呢，她也有她的故事，譬如说她拍这个感人的故事，哦，然后或者是拍一个什么，或譬如说她跳舞跳得非常棒，然后身材非常好，哦，然后呢有画面嘛，对不对？画质也没有特别，哎，画质呢也普通。但是呢，收音不好，这时候你就可以开始可以忍受，因为什么？它有内容，它有画面，只是收音不好。因为你会发现，当你有两个你可以接受的东西的时候，你就可以忍受另外一个的缺点。但你会发现，如果这三个里面缺了两个啊，你大概你就快不行了。但这三个里面拿，我们总要抓两个比较好掌控的。第一个就是画面。好，画面，你画面不能太差嘛，你不能说，哦，我用一个很烂的相机拍，然后一直晃动，然后呢画质不好，然后也要人家看，你画质不好一直晃动，大家会头晕。如果再加上收音不好，那就 say goodbye 了，再见。但是你如果画质不好，然后你收音清楚，哦，然后呢，但是呢又有故事内容，哎，你会发现大家愿意忍耐哦。哦，大家会想看的，所以你会看到有一些影片啊，上百万点击，那拍的有够烂的，画面都在晃动，但是内容很感人，或者是它是一个新闻性的内容，你就发现，哎，大家愿意把它看完。所以三个缺两个是不行的，最多只能忍受你缺一个。那今天我们来跟大家聊一下声音啊，那声音其实是最基本，很多人在拍影片的时候用手机拍，其实用手机拍不是不好，你会发现用手机拍哦。我们最常遇到的问题，哎，现在手机画质都非常好啊，拍的也很棒啊，可是为什么你还是看不下去？因为收音真的太差了。好像我之前有一支影片是在讲为什么台湾人烤肉的时候都要中秋节的时候都要烤肉。我那一集呢，其实我有别一个无线麦克风，但是呢，它那条线啊没有插好，我没有处理好这件事情，我也不知道，然后就一直录，录完之后才发现，哇，收音根本就没有透过这个脖子这个麦克风收进去。结果呢，路边的这个吵杂声音都录进来，开始有一些粉丝朋友在下面点，哦，这一集收音很差，怎么样？但是为什么还三万多人看？第一个，影片有内容，正在讲为什么中秋节要烤肉；第二个，画质不会太差。好，哦，所以呢，你看这两个在，大家都可以忍受收音不好。那如果今天影片拍废片又很烂，没什么内容，收音又不好，只有画面好，那也是没有人要看。那所以今天跟大家分享一下收音。好，那所以呢，你如果用手机拍啊或什么啊，建议还是一定要用指向性麦克风啊。那用什么指向性麦克风，到时候我再跟大家分享。那我先跟大家讲说我最常用的麦克风，这个是罗德的麦克风，它是上一代，我现在已经更新到最新的一代 Pro 的。那这个呢不便宜，一个要8-9千块钱，然后新的呢甚至要破万，哦，就是新一代的要将近要破万。但这个是指向性麦克风里面算比较好的，但是装9号电池的。但是呢这个是指向性的，那你会遇到个问题，如果距离很远的话它还是没有办法。所以呢我有买这个无线麦克风，这个是罗德的。
这是一对一的，那它的用法是怎么样？这个必须要架在相机的热靴上面，然后把它插在麦克风，这个呢别在主持人身上，然后用麦克风这样讲，那这个只能一对一。那你如果两个主持人的时候或有来宾的时候怎么办？你就必须要两个啊，就这两个，这是一对二的，这个是发射器，这两个是接收，就两个主持人。一般市面上你会买到的大概最多就一对二啦，也有一对三，那一对三就价格当然比较贵。那斯莱莫尼克算是所有的无线麦克风里面算是小个短话又好用的，而且它的外壳呢是金属的，掉下去呢不用怕摔坏，你看这边边都已经掉很多次了。那缺点就是重，然后使用的是三号电池、哦、那这种麦克风呢其实它音质不差、哦、非常好，但是有一个缺点就是你别在身上的时候你就要别在腰际啊，那如果女生没有腰带没有皮带的时候怎么办？就放在口袋，那其实它的隐藏性就不高。那你如果像有人在拍戏剧的，他不希望这个东西被镜头拍到，那就很麻烦。所以收音呢、啊、这部分呢，每个人考量不一样、啊、那我今天要跟大家介绍一款比较特别的，是最近罗德出了一款，那我也用了一阵子，就是前几集各位在我主频道有看到一个，就是刚刚讲的为什么中秋节要烤肉那集，你们看我这边别了一个黑色的，就是这个罗德的这个麦克风给大家看一下，就这个，它这个体积就更小了，那收音啊，收音是这个，那你就别在这里。好，我先别着，假装我现在正在用好了。那这个呢是它的发射，发射端呢直接呢这边有耳机插上去之后呢，然后直接怎么样，直接就可以接上我们的相机，比如说这一台相机，然后我们接到它麦克风的地方，然后这个地方它很棒，它这宽度刚好设计给热靴，也可以刚好，它其实可以夹着，也可以夹在上面，就变成这样，开机 ，OK， 那这边也开机。好，现在已经开机了，已经连上了。你看我这边讲话的时候，它那个讯息是有在动 ，test 一二三 ，one two three。它这个收音呢，这个横条呢是有收到声音的，它是无线的。那就有个好处，就是我远远拍的时候，我声音还收得到。但是呢，你们看到这么大一颗别在这边，有没有很难看？就歪垮。所以呢，我一直在思考这个问题，就是别在这边超难看的啊，不然就如果是别这样子，也很奇怪啊，就很不自然啊。那像这种麦克风就特别好，你看，它虽然这一颗特别大颗接收端，但是它麦克风很小，它是领夹式的，可以透过衣服里面拉出来，然后再别在这里，那比较不容易被看到。好，但是有没有什么样的方法可以解决刚刚我讲的这个？有没有什么方法可以解决这个的问题呢？这个我根本不要别在这边，有个办法，我看到这个哈，这里面还有一个麦克风的输入孔在这里，所以代表说它其实还可以在外接其他的麦克风插入到里面，透过它发射，然后再传送到这一端里面之后的相机。所以呢，我在 PC Home 又买了一个领夹式的麦克风，想说来实验给大家看，来测试一下。如果可以的话，它将会是将来我主力用的无线麦克风。如果只是一对一的话，那我今天买的这个是 AudioTech， 然后它是立体音的，然后可以连接录音笔，也可以连，我试试看哦，只要它接头可以，就一定是可以用了。我们来试试看，一边拆一边跟大家说，我创作四年来啊，真的跟大家讲一件，收音真的非常的重要，因为看你的影片哦，如果声音听不清楚哦，我真的很难受，所以收音很重要。这个是长这样子的，这长这样子 ，OK。所以呢，它这边有一个头，比想象中还大颗。好，
如果说是可以用的哈，是这样子。你看我这样插上去，我如果真的这样插上去的话，照理来讲，收音端一定是可以收得到声音的。可以收得到音，你们看，给你们看啊、哦！你看我吹气 ，test 一二三 ，one two three， 一二三，我们来实验一下好了。我现在就把麦克风直接插到现在这一台相机，各位现在在用的这台相机。好。平常时是这样用的，你看这个声音其实非常清楚，我别在这里很清楚。可是你看那个，我们穿 T 恤它就会这样丑死了，那你别在这边也难看，反正只要出现在这里都非常难看。那我现在如果用这个领夹式的麦克风，就有个好处了，你看啊、哦，我就可以隐藏起来。就是这样子用吧。OK，OK， 夹在，就是这样。好，对不对？不过说真的，这 Audio Tech 怎么做的有点丑啊？他这个夹子呢做的蛮丑的，假设是这样子好了，好，那变成你看他就可以这样子，有没有？然后我再放在口袋，我夹在这里就好，变好小颗哦，然后把线收好，假设我线都收好。OK， 这样是不是就很清楚？很清楚，但是这个地方我要解决它，真的太丑了。哦，大概是这样子。好了，先假设是这样子啊。对，因为不好意思，我处女座的超龟毛，所以就可以这样。然后他还附一个这个棉套给你，你可以套到这上面，所以这样收音就非常清楚。你看我很远的地方，我还讲话非常清楚。Test one two three， 我走到门旁边去了，我到外面去好了。一二三，你们看不到我，但是你却听得到我的声音。Hello， 对不对？然后你看他收音。你看，是靠这颗小小的，我再把它盖起来。我如果这个能够再藏好的话，没有人知道我身上别了一个麦克风。那如果今天我去外拍的话，譬如说我去拍，去一个地方，假设说我去买鸡排，然后摄影师在远远的拍我，然后我再跟老板讲，哎，老板，鸡排一块多少钱？那老板讲话声音会录进来，我讲话声音会录进来，这样就非常清楚了。所以介绍给大家，所以这个录音笔的部分呢，这不是录音，这是专门是用来做会议记录啦，或者是采访用的这种领夹式麦克风，就可以跟罗德的这个无线麦克风应用搭配起来，对不对？但是这个座真的太烂了，我真的不太能够接受这个夹子。好了，今天介绍到这个地方了。所以呢，麦克风我现在用的就是这个罗德的这个。那什么情况下用什么麦克风，当然要看你自己决定了。像如果一般我们在拍大范围的话，前面有很多的来宾，大家一起讲话，我们没有办法用那么多的无线麦克风，当然就是用这种指向性麦克风啊，好不好？那总之跟大家讲，收音真的非常重要。那今天呢，跟他讲介绍就是罗德的这个，最主要今天是要跟他介绍这个罗德的这个无线麦克风。那网络现在有在卖啦。
那不便宜哦，我记得五六千块的样子。对，好，那今天介绍到这地方，下次见啦，拜拜。